这是我回村的第一天，今天到老宅子里看了一下，勾起了很多童年的回忆。这座老房子有40年的历史，都说出生的地方可以让人内心平静，这也是我决定回村生活的原因。我拿着相机拍了一些老房子的照片，然后看一看这个小屋。我不说，大家可能猜不到，这是以前的厨房。这个厨房太小了，进去的话都直不起腰。以前的院子还有一条大黄狗，这也是我后期为什么喜欢养宠物的原因，也是小时候埋下的种子吧。再看一看这个门，这个门记录了我的身高15岁，这个应该是18岁、19岁，不是这个高差不多。不知道你们有没有看过老院子翻新的视频？我也想把这个老院子给翻新一下，然后理想中翻新成这样。这是我家的平房，差不多02年建，现在也有20年了。这是平房的院子和老宅的院子，接下来我会给它打通，做成一个大院子，会动手改造成理想中的花园。由于常年没有人居住，屋前屋后杂草丛生，后院的话准备开荒，打造一片菜园。回家的第2天就安装了网络和空调。现在最闹心的事情就是蚊子特别多，大家有没有好的解决方案可以分享一下？至2.6米，而且院墙的作用是为了挡住隐私和风沙，没必要建得那么高。给大家看一看拆完之后的视野，我觉得还挺喜欢的。你们觉得我拆的对不对？评论区告诉我。上一个视频让我姐说了一顿，今天我来挑战一下，能否造出这样平整的石头，看看多久能完成。
测量好尺寸，开始今天的挑战。这时候敲了1个小时的样子。今天凿了将近3个小时，实在太热了，休息一下，明天继续。你2个人明天别来了啊！可以了啊，可以了。这盖的，跟你说就没法说了。
啊，都是这干法啊？这是哪个老师教的啊？啊？小院改造第11集。今天预留影壁墙的尺寸，看中了2款影壁墙。影壁墙离大门预留的是4米的距离。开始挖槽，给师傅量好尺寸。我这边挖的正起劲的时候，这个时候胖子跑过来说，影壁墙离大门太近了，说要留得远一点。后来听了他的建议，往后加了1米，留了5米的距离。这个时候他开始帮我挖地槽。第一种影壁墙比较中规中矩，是我最先的想法。后来又看中了第二种的影壁墙，设计感更强。说说你们喜欢图1还是图2？留言区告诉我。把图纸放到了最后。这期视频记录着影壁墙全部过程。做这个影壁墙开始的时候不想打地基，干活的师傅说还是要打一下，不然墙体开裂就不好。想一想他们毕竟比较专业，还是让这个瘦子和我一起把所有的地基给打一遍。师傅让我把地基给除平就可以，到时候他们过来砌砖。其实建小院主要就是设计方面特别费脑筋，每个地方的尺寸都要进行测量，如果测量不好，建出来效果也不好，可能要返工，这个时候就比较麻烦。搭好了一个小平台，第一时间抱了一盆花，看一看效果。看了一下花盆的高度，这个伸出的平台大概有35公分，看起效果还是不错。其实这个影壁墙是有图纸的，我们当地的师傅说看不懂，他们不愿意去看这个图纸，我只能守在旁边给他们一点一点的讲解。上一期视频很多网友喜欢图2，也就比较现代一点的影壁墙。今天做了这个影壁墙，确实很麻烦。中间的地方有一个平台，后期的话可以做一些摆件，效果应该还是不错的。现在是整体的效果，看着还是非常不错的。最后封顶的位置还是跟师傅一起讨论如何去封顶。这里给大家分享一下细节，最后3层封顶的位置，下面的一层是伸出2公分，
最上面一层是伸出5公分的距离。最后我给大家分享一下图纸，现在还是非常期待影壁墙完工后的效果。下一期视频更新门楼。最后感谢大家的关注。今天讲一讲为什么选择这个影壁墙。当时选择图2的这个影壁墙，它的设计感更强，中间有一个1米的圆，而且有一个跳台，这样的话可以放一些摆件，中间的话预留了一个射灯，这样的话灯照下来的话摆件也比较漂亮。再说说旁边的这个墙，这个墙可以做一些瓦片作为一个装饰用，这样的话感觉墙面就没有那么的单调。旁边这个位置也留了一个跳台，和上面的突出的墙有一个呼应，这样的话整体墙面就没有那么的倾斜，也比较的对称一点。影壁墙最大的功能就是遮挡院子里面的隐私，大家也不要觉得影壁墙可以去踩呀什么的，这些都是比较迷信的传说。影壁墙的最大作用就是挡住风沙，遮挡隐私。之前影壁墙不叫影壁墙，叫做隐蔽墙，后来改成影壁墙。
小院改造第22集，今天卫生间吊顶加瓷砖美缝，记录全过程。这是做的四面
四面坡的时候，这边也是有一个坡度，然后这个是屋脊的位置，底下这个跳脚的位置做了2只毛头，这2只毛头压了2只在底下。小院改造第25集，今天装修卫生间，自己装修省了5000，记录全过程。这是卫生间的全景，给大家看一下。现在已经差不多设好了。然后说一说这个洗漱台。洗漱台一共花了400块钱买了这一套。这个镜子是一个选了一个智能镜，然后比较好吧。然后我这边吊顶的位置，然后装了几个射灯。然后这样的会打在上面，这个光线应该比较好。洗漱的时候，这边装了一个洗漱台，然后平时我用的一些护肤。对，这个柜子也是非常好的。这边是一个装的洗衣机，之前的老款，是半自动的。然后这边是一个300块钱买了一个马桶，这个马桶还是非常不错的。看看冲水效果。水压还是足够的，没问题。然后这边买了一个花洒，这边装了一个热水器，这个容量的话好像是50升的吧，50升的话应该可以，正常的话2到3个人洗澡没问题。然后这边装了一个洗澡用的一个架子，整体卫生间就这样。这个砖没专业，伙伴，看看这个顶，这个灯。最后给大家看看这个门。这样中式门楼如何建设？记录全过程。这个门楼最终还是自己上来盖了，之前找了2拨人，都是盖了拆，拆了又盖，最终给我舅打了电话，让我舅回来帮我2个人一起把门楼给建好。第一次盖门楼没有太多经验，从这个围墙入手，看看我舅干活的工具，他是一直给别人贴这个瓷砖，这个锤价值上百万，差不多一天能赚1000，就是有点辛苦。第一天2个人就建了这一个围墙，一半的围墙嘛，给大家看看后面。到了晚上还剩了一点灰，然后加了个班，把这个另外一边的这个围墙也给它建一下。到了第2天，我就已经轻车熟路了，像一个大师傅，咔咔的往上按。第2天基本上2边的围墙建好，然后开始盖前面的门楼。门楼也是比较熟练，其实还是比较简单的，就是仔细一点，认真一点就可以。最近盖这个门楼改造小院上瘾了，本来只是想建一个院子，种花，养鱼，现在又想建一个4合院，大概是这样子的。主要就是想喝茶，看看书，有一个茶室书房，所以最近又在搞设计，更新的也比较慢吧。这个上面的小瓦贴完之后，一定要
及时的把上面的水泥给擦掉，不然的话水泥干了之后会发白，就比较难看。现在干活的人手也比较少，我不仅在上面要干活，还要在下面和这个灰提上去。很快太阳又下山了，晚上又要加班赶工期，干完活准备吃饭了。到了第3天，剩的活全部都是在门楼这个位置。门楼的位置还是比较难见的，因为它有几个屋脊，这也是把最难的留到最后。最后给大家讲讲这个瓦片的贴法。前面这个滴水先贴第1排，每个间距是1到2指。上面的瓦片的话是压30%油漆。这是第4天的样子，基本上建完了。小院改造第26集，今天把房间翻新一下。看看这墙皮掉的，今天盘它。抗碱封闭底漆1公斤。刷完抗碱底漆，记得刮腻子找平。然后我没有刮腻子，哭死了。现在我是直接刷的乳胶漆。这是刷完后的效果，用的是太空漫步，一个高级灰。然后这里是没有刮腻子，空空洼洼的。之前的一个小窗户没有堵上，拿了一幅字，然后挂在上面，先遮一下，后期还是挂一幅画吧。这个字挂上去，感觉像办公室。看看这个床板已经快散架了。本来计划自己做一个悬浮床，像这样的床，用铁架可以焊出来。最近实在是太忙了，等有时间的时候再做一个悬浮床吧。小院改造第28集，今天建一个花墙。这是效果图，还跟这位老哥要了一些图纸，自己又把尺寸进行了调整，计划建在这里。画好的图纸还没建呢，放在外面1个晚上就没了。
你说实话。你看哪好看？啊，说实话就行。都是你看好看，你往上弄嘛。这是干活的师傅一直在吐槽，说我盖的这是啥呀，不好看，弄了一块破石头就放在里面，然后他们说怎么看都不好看，我让他们说实话，他们说实话也不好看。最后你们觉得好不好看，打在评论区，最后看看效果吧。这样的花墙如何来装饰会比较好看？你们看看这样装好看吗？上一期视频，很多朋友说我找的石头特别的丑，今天给大家找2块比较好看的石头。这些石头都是之前拆老房子拆出来的石头，大家看一看这块石头，我觉得这块石头真的太漂亮了。后期给它加一个底座，这妥妥的就是一个艺术品。再看看这块石头，像一座小假山，也特别的漂亮，只是磕碰的地方比较多。我开开心心的把这2块石头拿过去显摆，然后被师傅一顿嘲笑，说这个石头到处都是，别人家的羊圈里面的石头都比这个石头好看，真的是笑死我了。其实我想说的是，当你看山不是山的时候，你的境界就不一样了。我只是把2个普普通通的小石头赋予它新的生命，去欣赏它，就像这块石头一样。我觉得这块石头就像一幅画一样，它的色彩非常的饱满。最后看看整体效果吧。后期墙上也会刷成白色，而且的话也会给它配上一些绿植。最后就是这个瓦片的位置多了10公分，这个问题是怎么办？怎么给它处理掉？小院改造第30集，今天修建鱼池过滤系统，记录全过程。
小院改造第31集，今天修屋顶，记录全过程。以后这点也为以后呢，因为什么呢？你要下大雨了，你那是半上，那水下就过这了，怎么样？这个有木板呢？对，有木板才有办法。小院改造第32集，今天铺设庭院小路，记录全过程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下这个小院的小路，我选择的是压花地坪，给大家详细讲一讲这个压花地坪如何去做。首先，院子里面的小路自己要有一个构思，然后用白石灰给它画出来。门口的位置也是一样，全部把位置画出来。整体的院内和门口硬化面积差不多40%，把小路画好，剩下的交给师傅。师傅用古老的工具，然后要把这个地给它敲平。这个地面敲到一半，我让他们停下了，感觉没什么效果，直接把它铲平，然后给它把小路的形状摆出来，这样就可以直接倒这个混凝土。这个门口也是一样，只铺了一点小路。在做压花之前，这个混凝土有跟师傅沟通，让他打得细一点，因为还要在上面做压花，太大的石子的话，可能压花效果不太好。我做的这个地面大概4到5公分吧，也没想做的特别的厚，因为上面也就走人，不走车。我这个面积大概在200多平，然后大概有8到9个人在一起忙活，因为这个水泥干得很快，所以说要把它在它干之前要把它找平，特别是要做压花，一定要把它找平之后才能压花。这些是压花的材料，都是走的物流，要去镇上去取，然后再带回来。地坪的颜色我选择的是青色，然后均匀的把这些强化剂给它撒在这个水泥上就可以了。第一遍撒的这个彩色强化剂，撒的特别的少，然后刮一下，然后就把这个水泥的颜色刮出来了。后面跟老板沟通了一下，是这个彩色强化剂撒的特别少，要多撒一点，大概一袋
撒10平方，最后撒完之后效果还是不错的。然后自己做了一个抹刀，一定要把这个就是强化剂给它抹平收光，一定这个步骤很重要，一定要给它抹平收光，最后压出来的花纹是比较漂亮的。像这个边上的师傅就可以直接收光，懂水泥的硬度上面可以站一个人，然后撒上这个脱模粉，就是这个白色的，撒一层，撒完脱模粉，这个模具就不会粘到水泥上，就比较好施工一点。我这个模具是从这个商家那边租过来的，交一点押金就可以。我大概是拿了2款的模具，买了100平方的材料。这一种地平压花还是比较小众的，用的人并不是很多，所以说我们老家这边的师傅也都没见过，都说比较好看。压花后大概1到2天就可以把这个白色的脱模粉给它冲洗掉。冲洗掉之后，等它晾干，然后在上面刷一层保护剂，期待刷完后的效果吧。小院改造第33集，今天给庭院小路刷保护剂，记录全过程。这是还没有冲洗的样子，上面有一层这个脱模粉，要用水管给它冲洗干净，把上面的脱模粉还有一些灰尘全部给它冲洗掉。冲洗干净后，然后等它晾干。我是等到了第2天，然后才开始刷这个保护剂，做了一个轮子，待会儿刷漆印。这个味道有点像油漆，特别想把头伸进去看一看。保护剂大概2到3个小时就可以干透，所以说选择在中午的时候去给它刷上。现在刷保护剂就比较简单，均匀的在上面刷一遍就可以，控制一下用量，就是这个保护剂用完，然后也要把这个院子给它刷完就可以了。刷完这个保护剂，小院的小路基本上就算差不多全部修完。整体的话，这个小路还算满意吧。由于第一次做这种压花的地平，这个压花地平的颜色选择的是这种青色，然后就比较复古一点吧，这种颜色。然后后期考虑到明年种一些这个花花草草，然后呢，它的颜色就看起来比较淡一点。如果用一些红色、黄色，这样的话感觉路面的颜色就特别的重，它就后期就不会凸显一些花花草草的颜色。最后看看刷完后的整体效果吧。这个压花地平一共花了1000块钱，你们觉得值不值？做一个这样的压花地平需要多少钱？今天分享一下做这个压花地平一共花了多少钱。首先买了这个地平压花的材料，花了1000块，买了10包彩色强化剂，然后1包脱模粉，还有半桶的保护剂。这个模具是没有花钱的啊，这个模具是买材料的时候从老板那边就是租的，租的话也没有费用，只是交点押金就可以。我一共是拿了2种压花的模具，这个模具也是可以买的，一张是600块钱。然后还需要制作一个铁墩儿，这个铁墩儿我是直接用这个方钢，自己用电焊机焊了一个这个铁墩儿出来。这个尺寸是25×25，杆子的话是1.5米，就是我现在手里拿的这个铁墩儿。然后就是制作一个磨刀，我是在建材买的15块钱一个磨刀。做好之后就可以收光，这个很重要。准备好以上的材料就可以做这个压花地平了。然后把小路的造型摆出来，倒上这个混凝土，混凝土之后把它给摊平。混凝土总用量的话大概是29方，费用的话不到12000多。浇好混凝土，然后就开始做压花。
做压花的时候，尽量2到3个人吧。然后我是1个人在做，一直做到晚上，做到很晚，累得像狗一样。晚上的时候，这个混凝土都已经干透了。这里一定要把控好时间，因为我是从院子里面做到院子外面，差不多等1到2天，水泥干了，就可以把这个表面的涂抹粉和脏东西冲掉，刷上这个保护剂就可以了。最后看看完工后的效果。小院改造第35集，安装这样的木大门需要多少钱？小院改造几个月，今天终于把这个大门给装上了。这个木门没有花钱，是别人送我的，是一副旧的大门。由于这个门特别的沉，找了2个师傅一起安装。我天真的以为只要我双手插兜，站在旁边监工就可以，最后都是我在干，他们2个在看。这个门安装一共花了400块钱，最后还是自己在这里抛光，抛了1个下午。这是一副老门，所以说抛起来比较吃劲儿，抛的全身都是灰。最近快过年了，也不太想干活，主要是家里面总是催婚，催着我去找对象，天天被说，整个人都变得焦虑了。最后看看抛光后的效果，下一期给它上油漆。小院改造第36集，分享如何安装这样的围墙瓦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下如何安装这种复古的树脂瓦。我是买的4×6的方管，然后根据这个围墙的尺寸，先量好这个围墙的树脂瓦的坡度，然后找师傅去焊接，大概是这样的效果。焊接好这样的方管，然后就可以把树脂瓦往上用螺丝打上去就可以。这样的树脂瓦成本比较少，然后费用也比较低，安装起来也比较快。大概我装的这个围墙的树脂瓦，我这个围墙树脂瓦大概花了800块钱，然后加上方钢，一共花了1000多，基本上都是自己安装，费用并不是很多。最后看一看安装好的效果，等待刷上白色的乳胶漆，效果应该会更加的好一点。最后大家觉得怎么样？1000块钱花的值不值？小院改造第37集，今天给庭院摆放景观石。这是朋友送的我2车灵璧石，作为庭院的景观石。事情是这样的，朋友看我在家修小院，他说送我一些石头，于是到这个石农的家里面去拉这种灵璧石，拉了2大车，而且送货上门，这种吊车也跟了过来，服务还是比较好，费了半天的功夫，然后大概有10多个人过来帮忙。这些石头都是原石，里面都有土，需要自己把这个土给它清理掉，然后就比较漂亮。后期再种上植物，整个庭院的感觉就会比较好。这些石头里面的土特别的多，然后我有时间的话就慢慢的挑，这是已经挑了2、3天的样子，还是比较多的泥。像这一块比较大的话，里面有很多的这种洞，有洞的话，这种石头价格卖的就比较贵。有人说这种一块石头市场价要在1万多，我也不是很懂。还没有给我朋友钱，不知道给他多少。像这块石头我也比较喜欢，朋友建议我把它立起来放，但是我还是平着放，这样放的话看起来像碧玉石，还是比较漂亮的。像这种小块的石头也特别的多。最后看一下这些石头摆放的样子还是不错的，后期给它种上一些草坪，整个院子就比较有生机。最后还在朋友那边拿了一些这样的小纹石，我特别喜欢这样的摆件，后期放在茶桌上，
放在办公室都是比较漂亮的。最后也不知道这些石头价值多少钱，有没有比较懂石头的？这些石头大概值多少钱？后期给朋友发个红包。